这个工具我等了很长时间，总算出来了。有了它以后，维修的话就会方便多了。那它到底是怎么样一个工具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这个是众仪的热成像万用表，看这个名字你们就知道是什么了。它是一个万用表加热成像2合1的工具。废话不多说啊，我们直接打开看一下里面都有哪些配件。这个是一副万用表笔，一本大部分人都不会去看的说明书。数据线、主机应该就在这个收纳袋里面。这个主机体积也不算很大，看一下这边有个标签，使用前请撕开。这个是一个提醒标签啊，就是让你知道不要用电流档去测电压，不然会短路烧万用表的。一般我也很少用这个万用表去测电流啊，大部分用前线万用表或者是用可调电源去看电流。开机之后，现在进入的就是热成像的界面，长按电源键下方的按钮可以切换到万用表。这个万用表我们就不去重点看了，主要看一下它的热成像。现在屏幕右侧显示的是10几摄氏度啊，我们把手放进去，然后可以看到这个中心光标对准的手指，然后温度是30多摄氏度。现在屏幕显示的是一个自然光啊，点按电源键下方的按钮，我们就可以切换红外光与自然光的融合度。自然光就是我们可以看清实物，如果红外光设置多一点的话，那就是我们看不清实物了，就像现在这种情况。一般维修我们会用这种红外光这个显示多一些，方便我们查看哪些地方会发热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热成像在我们维修电路板的时候，它的实用性怎么样。现在这个电路板我没有通上电啊，可以看到板子上没有明显发热的地方，温度大概就是11摄氏度左右。接下来我们给这个电路板插上电源，然后再用这个热成像看一下。你看这个地方明显温度有点异常，已经到30多摄氏度了。再看一下其他地方，这边也有个地方开始发热了。然后它这个电路板的话，有3块地方会发热啊。你看，明显有3个区域，温度已经到60摄氏度左右了，明显是有短路的地方啊。我们把屏幕中间这个光标对准发热的地方，然后切换它的光源。现在切换到自然光了，你可以看到对准的是一个 CPU， 就是我手指的这个元件，银白色的，就是它发热了，摸起来也很烫。这个 CPU 是需要供电的，然后我们另外看到了这2个电源发烫，就是因为这个 CPU 短路，间接的引起这个电源自身发烫。还有另外一边这个3端尾牙管也发烫，也是因为 CPU 自身短路引起的。然后我们给它接上表笔，切换到万用表，测一下那2个电源对地是不是有短路。按键上它是有对应的图标，一般老师傅的话可能看几眼就知道怎么用了。我们把它切换到2极管档，然后测一下，红表笔接地，黑表笔接这个3端尾牙管的输出端，导通压降 0.012， 明显短路了。再测一下另外一个发烫的3端尾牙管输出，也是短路啊，压降 0.04 左右。我们再换另外一块电路板，这个电路板的话也是有短路的地方，我们测一下是哪个地方有短路。这边这个电源输出对地是有短路的，阻值16欧姆左右，但是这个点短路的话，它可能是电源自身短路，也可能是负载短路了。如果用传统方式可调电源烧机的话，我们就需要用手去摸，会比较麻烦，因为范围比较大。我们再用这个热成像找一下短路的元件，看好不好找。我们接上电源，可以看到上电这个位置明显就开始发烫了。那这个元件是一个什么元件呢？我们先把屏幕中心的光标对准发热点的中间，然后按这个切换光源，变成自然光。看屏幕中间的光标对准的是一个 TP 链容啊，那就是这个元件短路，是不是很轻松就找出问题了？遇到想保存的画面，我们可以长按这个保存按钮，就可以把这个图像给它记录下来。万用表的档位也比较齐全啊，有这个封闭档可以测线路通断，有2极管档，有电容档，有电阻档。切换电压档的话是按第2个按钮 ，AC 是交流 ，DC 是直流。点按保存按钮可以打开趋势图，方便我们查看数据变化。这个万用表还带照明灯功能啊，长按这个菜单键就可以打开关闭。这个还是内置锂电池可以充电的，打开支架，下面就有一个 Type-C 的充电接口。这个万用表做电路维修或者是制冷设备维修还是挺实用的。